新闻扣机时代，我们带您去敲门。大家好，这里是正在直播的扣机，我是自立超。近日呢，微博上一篇文章引发了舆论的广泛关注。原文当中提到，作者所在的国外动画制作公司竟然将孩子们熟悉的卡通人物包装进血腥、暴力、色情的动画片，而如此不堪入目的内容呢，竟然在视频网站 YouTube 儿童频道上堂而皇之地播放。那么在这里呢，要提醒大家的是，接下来播出的短片部分画面可能会让儿童甚至成人感到不适。我们先来看一下记者调查。近日，微博热议着一篇名为《一群变态锁定观看 YouTube 的孩童，我以前为他们工作》的文章。原文中提到，作者所在的动画制作公司以儿童熟悉的卡通人物包装成为血腥、暴力或者软色情的内容，甚至是虐童的动画或者真人小短片。《冰雪奇缘》里的艾莎公主接受各种喉咙开颅手术，由真人扮演动画片中的超级英雄如蜘蛛侠等捆绑艾莎公主等等。这些儿童邪典片在国外引起了高度关注，被称为艾莎门事件。 YouTube 宣布删除了超过50个相关频道，15万个视频，而这些在外网上被慢慢封禁的视频，如今已经悄悄流入了国内。在爱奇艺、腾讯视频、搜狐视频等国内视频网上，通过关键字都能搜索到相关视频。除了搬运国外视频，更有甚者制作出中国版的儿童邪典片，不仅将文字语言换成了中文，还仿制拍摄、剪辑、制作、传播系列视频。比如优酷视频的广之潮亲子互动频道就播放着系列疑似视频。短片多以亲子互动为标签，儿童为拍摄对象，画面刺激眼球，内容包括借颜色辨认教育，将儿童用不同颜色的胶布缠在树上，给小朋友的脚底涂色，以亲子互动为标榜，由成人拿戒尺打女孩屁股，又或者男童医生给女孩接生。内裤中拿出小猪佩奇的玩偶，视频中的孩子操着不标准的普通话，演绎着含有暴力、伤害、色情、隐喻等内容。片尾说着“欢迎小朋友们的收看”等解说词。而视频评论区却出现了“希望每一条视频都是打屁股针”的话语。这些中国版的儿童邪典片在优酷视频中都正大光明地出现在儿童、亲子等门类下，一旦小朋友观看完几部视频之后，平台就会推荐更多的同类视频，形成恶性循环。广之潮目前上传了734条短片，大多视频播放量过万，在优酷有46万余粉丝。而此类儿童邪典片对孩子们的认知的引导又能产生什么影响呢？因为孩子他实际上还没有一个正确认识世界的这种能力的，你要早期老看这些东西的话，他如果老植入，这个小孩没有发展出来正确的社会认知，或者他还没发展出来就是被你植入进去了嘛，他又没有辨别能力的了，就是你出现那个画面是会让孩子恐惧的。你要知道，孩子神经没有发育完备的时候，恐惧会让他神经收缩的。这种孩子长大以后上小学，经常会发现他在学习的时候注意很不集中的。不少家长在事件发生之后查看了孩子曾经观看过的视频，发现历史记录中存在类似视频，才意识到事态严重性，并担心这类视频对孩子造成不可逆转的影响。好，现在我来介绍演播室邀请的两位嘉宾，我的同事耿博洋、肖梦璇，欢迎二位。我想首先问耿博洋哈，这个是你去应该说是报道的这件事情，这个怎么去关注他的？包括他为什么叫邪典片呢？实际上这样，这个文章整体就是大概在几天之前被一个中国网友
就是转过来的，是由台湾网友翻译成的中文，然后由我们微博上一位网友转过来的。他之前就是大家看了之后觉得说是控诉这样一个动画公司的一个片子，包括这个网友他在转的时候，他跟我说最开始觉得这个故事可能就是三分真七分假，因为里边有些描述是比较夸张的，就是小孩可能是又哭又闹又是在拍视频，他觉得可能会是假的。但是这个发出来之后，然后又去这个外国的视频网站上翻了一下，发现这种的词条已经是被很多人就是唾弃抨击了，就是像我们这次在外网搜的这个在外国网站搜的这个叫爱沙门事件，就是因为最开始这个形象是从那个冰雪奇缘里的这个艾莎公主，就是模仿拍摄她这个形象的片子比较多。然后我们刚才说的这个把它定义叫邪典视频，其实邪典片这个词来源于这个英文的这个 cult film， 其实就是讲一个这个小众的这种对一个电影啊影片或者一个类型的狂热的这种追求。其实它本身是一个比较偏中性的一个词，只不过在这里边我们看到看这些片子的这些人，我们就姑且不管是成人还是孩子吧，他们可能就是有特殊的一种癖好，所以我们把它也称为这种叫邪典视频。你刚才说其实这些视频最初的时候是从国外流进来的，那么是哪些国家或者是哪个国家最开始制作包括它是流入到国内呢？根据我们调查，这个大部分还都是在美国就是拍摄制作和传播，尤其是美国的各大的视频网站上传播非常的广。然后我们在这个网友的文章里边发现，他这个制作公司说还是俄罗斯的这个买家和卖家都是在这里边。所以我们在想可能就是说既有欧洲的这个传播者也有美国的，就是这两个地方的人比较多。也许其实这是一个国际上它已经形成一个产业链了，比如说有制作有包装包括怎样去扩散。也让我想起了其实之前我们拍过的像俄罗斯流入的这个蓝鲸游戏，它有点像接力棒这样在这个人群当中进行扩散啊。对，小笑你也参与到这个耿博洋这个片子当中的一些采集啊，那据你了解像这些视频是怎么流入到中国境内的？它主要就是一方面是有人在做这样一个搬运的事情，然后它的目的呢，可能是一方面是兴趣，有这一类癖好，然后另一方面可能也是一个牟利的这样一个需求，从外网搬运到我们国内的网站上面来。也就是说其实是确实存在着就是有搬运工这样的一群人啊。那么耿博洋其实应该最了解，因为你在国外也学习过哈，就是哪些人会专门做这些事情？实际上有这么几种人吧，我们大概来说一下。比如说有的人他就是对这种类型的片子非常有兴趣，我们现在不说是什么类型的片子，比如说像各大学校这种公开课或者是科技类的视频，他本身就是对这种片子有一种向往，然后到国内发现国内的各个视频网上没有这些资源，他可能就会直接去选择去录屏或者直接下载这些视频，然后带到中国来或者传到中国，再去各大视频网站把它上传，这个是其中一种。那还有一种呢，就是说以盈利为目的了，就是他可能是受人之托，或者说他们本身后面就是有这样一个财力支持他去把国外的片子从网站上扒下来再传到中国。当然这两种是都有的。所以其实现在我们看到的这个视频可以理解为是其实它是以盈利为目的的，然后呢散布给那些有这些特殊的嗜好或者是癖好的人群在当中扩散啊。对，那么这个事情其实是在国外嘛，那流入到国内之后应该也是有一段时间了，怎么被曝光出来的呢？是这样，就是它从国内发酵了很长一段时间之后，实际上过去的两三年之内我们都没有发现这样一个事情，或者说没有意识到它的严重性。实际上国内很早就开始已经有了类似影片的模仿者了，包括我们在片子里边曝光的类似于像广之潮亲子互动，他们就是挂上了这种亲子互动的标签，以亲子少儿主打亲子少儿的互动来给你推荐这些视频。也就是说当人们开始
看到这个国外的这篇文章之后，家长再回去自查，发现原来中国是有这样同类型的片子一直在播放，并且自己孩子可能已经看过了，但是没有被发现。也就是从大概2天之前开始，事情发酵起来，大家才意识到说原来这个类型就是这个儿童邪典片。嗯，也就是说其实它已经在我们的身边有2-3年的时间了，但是直到2-3天前才突然被曝光。那具体是怎么曝光的？肯定是一个内部的一个事情被曝光出来了，这个小肖清楚吗？哦，是这样，就是说我们还是相当于从那个文章里边找线索嘛。嗯，就是最开始曝光这样的一个事情，他自称是这个动画公司内的员工，就是每次他说他们工作很有意思，每次的工作量可能你只制作5到10秒钟的动画，但是呢他就很奇怪，因为他们都是动画师，每个人制作的东西都是不一样的，而且公司规定不能互相通气，说我做了什么东西你做了什么东西，就这样很奇怪的规定。直到有一天他是在公司里看见了，就是有这种哭泣的小女孩，路过这个东西，路过这个公司，他就觉得很奇怪。后来一次无意间发现了，就是老板们正在看的片子，包含着这种隐性的性暗示和虐待、血腥的这种视频。他突然想到，这个小女孩我前几天见过，然后又看到了一些在网站上他所做过的一些作品，然后他就突然发现，这个视频被剪辑成的这种类型已经跟他当时做的这东西完全是不一样了，里边就是可能他做的半成品被拿过去之后添加了大量的这种色情暴力的东西，他就觉得他这时候才发现这个事情是不对劲的，然后才写下了这样一篇文章发到了国外的论坛上，然后才一层一层的被大家发现啊。对，一层层。所以说在他们公司其实也是一件很机密的事情，你想任何一个制作视频的员工，他不可能说这段视频我只制作5到10秒，应该哪一个设计方案都是从头到尾有这样的一个不断修改的过程，所以他整个就是这个鬼鬼祟祟的这样一个过程，包括他又发现了很多的蛛丝马迹，所以这件事情才被这个告知天下啊。那这个视频其实我们后来发现在国内很快就被效仿，包括像你们两个人报道当中提到的广之潮公司，应该说就是被你们挖掘出来，你们是怎么发现这家公司的呢？就是当这个事情曝光之后，然后也有网友反映说中国也有疑似这样的短片流出，所以我们就在网上面进行一个搜索，然后根据一些关键词，例如艾莎公主，例如蜘蛛侠这样的一个关键词，我们逐步找到了一个叫广之潮亲子互动这样一个自频道，然后其中有700多条的视频，700多条视频当中，我们就发现有部分视频就是存在说有这种暴力的成分，有这种软色情的这样一个成分在，所以就发现了。这就是说我们在各大网站上可以看到这广之潮公司确实是在推送这些节目啊。那么你刚才说已经有700多期了，那说明他们制作了已经很长时间了。对，大致从2015年开始就是有他们的开头头几条片子，而且现在就是在搜狐视频、在爱奇艺视频、在优酷视频等多家视频网站上都有他们的一个自频道或者是一个专辑，粉丝量也是特别的大，大概有40多万，每一条片子基本播放量已经过万了，所以它的影响可以说是对不少的孩子造成了有影响。那这是一家怎样的公司呢？你做过了解吗？相关的了解吗？目前我们调查的是它是一个在深圳的这样一个公司，可是具体的一些公司信息我们没有找到。那它平时的正常的业务是做什么呢？不能说主要它都是做这个吧。我们觉得它应该是一个，目前看来它是一个做这种自媒体这样一个形式的。也就是说刚才其实博洋短片当中我们看到那些画面，因为都好像都是亚洲的面孔，好像就是中国小孩嘛，是吧？就这些就是广之潮公司他们拍摄的。对，实际上我们看到它里边的画面都非常的简陋，包括很多的视频就是一个桌子或者就在一个房间里边，两个人用那种很廉价的塑料道具完成的，所以我们大概推测它应该不是说一个很大的
很大的这种大的制作公司，对，大制作公司。还有一点就是说，我们不太理解的是，它在每个媒体上的自频道实际上都是有打分制的，就是像我们评电影一样几星几星，它甚至在优酷上面被打到了9.6分，这已经非常高，这已经是非常非常接近满分的一个。评分是怎么得来的？对，而且它整个视频播放量是超过了1亿，736集播放量超过了1亿，所以我们觉得这里边可能它是已经影响到了一定数量的家长和孩子。嗯，刚才呢，我看短片当中你还采访了一个这个心理学的专家啊。那么就是说，从家长的角度来看嘛，肯定是相当的气愤啊，相当的不解啊，也相当的担忧。那么这个专家其实觉得，孩子看到这样的视频，最主要的会影响他们什么呢？嗯，专家当时告诉我，其实最重要的就是两点，我们从心理和生理上都是分开说的嘛。嗯，那先说生理上的话，他说孩子在幼年发育的时候，他实际上神经是就是也是一直在生长的。如果突然看到这种很恐怖很血腥的画面，他人会很紧张，这时候神经是会收缩的，这样对他成长造成的影响是非常大，因为可能会在上小学上初中之后造成他这种注意力不集中，或者甚至说对以后的这种陌生环境产生一种害怕的情绪或者自闭，这都是有可能的。第二就是说从这个心理方面，因为他的整个幼年期他还不成熟，包括他的潜意识啊什么的都没有发育好，如果说过多的给他植入这种信息的话，会对他日后的人生观或者世界观这种形成造成非常大影响。其实我是觉得第一小孩看了之后呢，他会去效仿啊，这是就像以前我们看这个灰太狼里面的画面啊，这个点火烧着了，很多小孩也就是有这样的行为和动作去效仿，因为他不知道这个后果是什么。第二呢，就是如果说他的生活当中真的出现了类似这样的事情，他是不会觉得有问题，因为这个他已经经常看这些画面刺激到他之后，他会认为这是在一个安全的一个范围之内，所以我觉得这种行为真的是非常的恶劣啊。那么针对不法分子利用经典的卡通形象制作传播涉及暴力恐怖残酷色情等妨碍未成年人健康成长的有害视频，今天呢，全国扫黄打非办公室通过官方微博回应，已经部署开展深入监测和清查，目前的相关网站正在进行自查和清理。我们继续来看博洋对此事的后续报道。记者调查发现，被指传播儿童邪典片的优酷广之潮亲子互动频道今天在各大网站已全部下架。记者还注意到一个细节，此前广之潮频道发布的视频开头都会显示一串备案号，但工信部和广电总局相关系统中都无法查询到与之相符的信息。此外，有网友爆料，一个名为欢乐迪士尼频道的账号此前在微博、优酷、爱奇艺等平台上均发布过疑似有害视频，目前该账号已将微博上大部分视频删除并更改了用户名，这一账号的微博认证为广州应君贸有限公司。企业查询系统显示，这家公司的经营范围包括多种与传媒行业相关的服务。针对儿童邪典视频，全国扫黄打非办公室今天明确，对不履行企业主体责任造成有害视频及信息传播的企业，一经查实必予严惩。第286条第一款特别规定了拒不履行这个信息网络安全管理义务罪，也就是网络服务的提供者如果是造成了大量的违法信息传播的，监管部门责令改正，拒不改正的，他要承担刑事责任，是3年以下的有期徒刑。东方卫视记者报道。好，接下来呢，我们来连线华东政法大学教授毛玲玲。毛教授您好。您好，主持人。其实呢，在短片当中你已经接受了我们的采访，我想现在跟您连线呢，具体的进一步了解这个事情哈。那么针对这个制作方来讲的话，在这件事情的过程当中，他们的行为需要承担哪些责任呢？好，我们未成年人保护法呢第34条规定是禁止任何组织或者是个人从事这些行为，第64条呢规定了如果有这些行为的要由主管部门责令改正，依法给予行政处罚，行政处罚的方式当中呢有警告、罚款、没收违法所得、责令这个停产停业
暂扣或者吊销许可证、暂扣或者吊销执照、行政拘留等等。那么尤其值得注意的是呢，我们国家的刑法当中呢，对这种行为呢也是规定了非常严厉的一个责任形式。我们第364条呢有个罪名叫做制作、复制、出版、贩卖、传播淫秽物品牟利罪，就是说以牟利为目的制作、复制、出版、贩卖、传播淫秽物品的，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者管制，并处罚金；情节严重的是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并处罚金；情节特别严重的处10年以上有期徒刑或者无期徒刑，并处罚金或者没收财产。那么针对这个立法的规定呢，2010年呢，针对这个情况呢，有专门有个司法解释，其中特别强调，如果是以牟利为目的，利用互联网、移动通讯终端制作、复制、出版、贩卖、传播的内容当中含有不满14周岁未成年人的淫秽电子信息的，那么要按照这个罪名来认定，并且是认定的这个情节呢是非常严厉的，视频文件是10个以上，音频文件是50个以上，那么刊物图片文章是100件以上，点击次数达到5000次以上，注册会员达到100人以上，那么规定了一共是8项啊，作为这个情节严重认定的一个标准。那么即使是不以牟利为目的，那么如果是利用互联网、移动通讯终端传播的内容当中含有不满14周岁未成年人的淫秽电子信息的，那么我们刑法当中还有一个罪名叫做传播淫秽物品罪。也就是说，不管是不是牟利为目的，制作者都可能要构成刑事犯罪。那么除了这个淫秽的这个视频的资料之外，有可能他在制作包含有暴力的这种视频资料的过程当中，他的行为方式还有可能会触犯其他的罪名，比如说这个非法拘禁罪，限制这个未成年人的人身自由的，比如说可能是构成猥亵相关的这个罪名。那么猥亵儿童，我们是根据这个强制猥亵罪啊，这个罪名呢要进行一个从重的处罚。您刚才谈的，这个是制作者可能构成的这个刑事责任。是的，您刚才说的是这个制作方啊需要承担的责任，包括民事和刑事的方面的责任。那么你比如说像各大网站，应该它是也是一个平台方了啊。那么作为这个平台方，他们应该承担什么样的责任呢？好，平台呢，它如果是参与到这个制作和这个传播的过程当中，它也有可能构成我们刚才所说的啊363条和364条。那么如果说是他不是参与到这个实际的实行行为当中，他只不过是疏于管理没有发现，那么我们刑法修正案当中呢增加了对于这个网络服务提供者的责任。有一个罪名叫做拒不履行信息网络安全管理义务罪。286条当中呢，它规定网络服务提供者不履行法律、行政法规规定的信息网络安全管理义务，经监管部门责令采取改正措施而拒不改正，有下列情形之一的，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者管制，并处或者单处罚金。其中第一个就是致使违法信息大量传播的。因为这个涉及未成年人的这种淫秽的、凶杀的、暴力的这种视频信息呢，属于违法信息。如果导致这种违法信息大量传播，那么就平台在监管的时候失职的话，要构成拒不履行信息网络安全管理义务罪。好的，谢谢毛教授为我们做的法律方面的解读。这件事情其实被曝光之后呢，很快就有了一个下文啊，你们也跟进进行了一个采访，好像据说现在很快这些视频在各大网站上都被下架了。那么也就是说实际上操作上是并不难的。对，没错，实际上就是现在就是关系到一个各大网站对于这个视频审核的问题。那我们现在就是你下架这么快，1天之内700多集全部下架，而且是每个平台都已经做了这种屏蔽处理，就是已经搜不到这个东西了。那我们就要有一个疑问，就是说现在你下架这么快，那当初你在就是对它上架审核的时候，中间的环节到底是哪个出了问题，或者说我们也不知道就是它的审核整个一个流程是什么。
嗯，你像刚才小肖说的，像他这个视频，就广之潮一家公司做的这些视频，它的这个播放量已经达到一亿次了吧？按次数来算的话，那么都在哪些这个网站上进行播放呢？例如爱奇艺视频、腾讯视频、优酷视频、五六视频，这些视频网站上都有。这些都是我们特别熟悉的各大网站啊。那么这些网站，你有没有和他们进行过这方面的交流？之前和优酷视频的客服人员做过一个交流，但是他告诉我是说，审查制度是一个内部的问题，不方便透露。后来我们在搜索资料的时候，发现国内的各大视频网站主要它的审查是来源于一个是它的技术过滤，一个是它的人工审查，以及依靠它的举报机制。它主要起作用的还是技术过滤和举报机制，也就是当有人去对某一个视频做出这样一个举报的反馈，它才会去给它做一个具体的评判审核。也就是现在你是和优酷方面进行了联系啊，但是还没有给你一个回应。对，那具体他们的审核的机制到底是怎样，其实目前我们如果没有内部人员跟我们讲的话，我们也不是很清楚。但是可以揣测的就是各大网站每天那么多的海量的视频，是不可能首先是通过人工进行第一步审核的。小耿在这方面有做过了解吗？实际上我有一个听说的一个说法，就是他们首先要分步进行审核。最开始的话肯定是要通过这个计算机对比方说色块或者是整体的内容进行一个大概的一个过滤审查，比如说可能就是不能有很多裸露的这种画面啊，它可能会对这个颜色进行一个分析，这样是第一个审查。那第二个呢，可能就是说如果说发现有问题的，那可能就是一个少量的视频了，这时候再人工去给你重新看一遍，如果人工也觉得没有问题，那可能就会上架了。第三个，像刚才小肖说的，就是还有一个是举报机制。那可能有些这些视频在有些人看来是没有问题的，可能有的别人观众看到了说这里可能有性暗示，或者说隐晦的意思，或者说这种双关，他可能就觉得说这个不太合适，然后进行举报。那这样的情况下，可能会再经过一轮人工审核，如果确定这个视频有问题的，那可能会遭到下架处理，但如果没问题，他可能会继续把这个放上去，然后驳回这个举报。但是你刚才说到了一个数字，其实引起了我的好奇，像这样的一个视频啊，它在各大网站上它都有一个自制的一个板块，那么打分可以达到9.6，你想一般的就是好的影视作品也达到9.6，也是少之又少。是哪些人把这个打分能打到这个程度，打到这么高呢？我们当时在观看视频的时候，里边小朋友们会说欢迎小朋友们收看，因为这个毕竟是一个亲子类频道。两个小朋友都说欢迎小朋友收看并且订阅我们。那这个肯定是相当于面对一个小朋友们宣传，我们开始也是这么想的。但是后来在评论区发现了一个留言，就是有一个人说希望以后每部视频都是给小孩打屁股针的，这样的一个留言。那通过发现这个留言，我们就觉得可能对，显然这不是小朋友的语气和措辞，可能这个观赏这个视频的人不一定全都是小朋友，甚至可能不是一个家长。那么就可能就是我们节目最开始说的，可能是有些别有用心的人或者有特殊癖好的人，他们会来看这种视频。还有在短片当中，其实他这个又是角色扮演嘛，那这些小朋友是哪里来的呢？就是拍摄的这些小演员是从哪里来的？我们只能进行一个猜测，就是因为我们当时查到了一些资料，几个小朋友的姓是一样的，所以我们可能就是进行一个猜测，就是这个家长让他自己的孩子去出演，这是一种可能性，或者说可能找同家族的孩子们，就是进行，就是一个家族的这些孩子，对，他们可能就是都是，比方说同一个地方的一个村子的，可能找来进行，小孩子也不懂这个是什么，或者可能别的家长觉得可能这个是有钱赚的，那他就会这个样子把孩子送过来进行一个拍摄。这个呢其实在电视上是看不到的，可能现在好多这个家长是把 iPad 啊或者电脑直接给小孩，那么其实如果家长不在旁边盯着的话，是很难发现这个动画片里面或这样的一个短视频会有这么大的问题。
因为这些视频全部都在。